八高山之恋，郭大成老师作词作曲。迄个姑娘踮在八高山，果子园内无人通做伴。行到山峦来唱歌，拄拄着我，也拄着我。双人目睭金金看，亲像电火相拍线。在桃仔来李仔去的4月初4，我去八高山挽果子，在椰子树骹忽然间来熟悉你，才知影你姓杨名桃，杨桃就是你的名字。迄当时，你穿一领柑仔色的底裙，甲柳丁色的上衣，两边喙皮是敢若红漆，目睭阁敢若菱镜子。樱桃喙，软雾片，予我一见钟情，每日就伫怀念你。就安尼，我献予你的爱情，就带有苹果甲柠檬的酸甘味，也带有往来西瓜、梨仔、木瓜，甲鱼皮的综合果汁的气味。我爱你的坚心，是可比山野子甲草柑仔子，永远定酷酷袂软落去。我也知影你真爱食果子，酸梅仔、枣仔一摆食斤2，若香蕉一摆拢食规皮。假使你若看我有介意，我绝对果子要来种规厝边。无论是讲色佳、柑仔蜜、枸杞、脆橘、葡萄、奶汁，保证予你食甲欢欢喜喜为止。安尼，你若听了有介意，则请你写批甲我通知。你我两人相逢八高山，请你答应我来甲你带。无论春暖秋叶寒，来来嫁我，也来来嫁我。我来做田，你做伴，较好富贵做大官。